贪吃吃到饱吗？来看看高雄义大医院呢判定的这一个亚洲第一胖的18岁无姓少年，他就是喜欢吃自助式的火锅，而且呢专挑的是肉类来吃。国中开始呢，每一年发胖十几公斤，到现在体重有226公斤了 ，BMI 值呢是高达85。因为呢肥胖引起的睡眠呼吸中止症，每个晚上呢呼吸中断醒来2-3次，躺着睡呢更严重，所以呢长达有3年的时间他是坐着睡觉的。那么几天前，他开刀减重，想瘦到90公斤之后，他想要进军电视选秀节目。